Now, agile is calling. It has a steady type modern language for industry. What happened? Okay. Slide 这里可以 start. 然后我有 Twitter 是 Chen Evan， 大家可以 tweet。 然后重点是如果你有问题，随时不好意思 举手，你就 Twitter。 然后等一下我会看，等一下，或是我没有空的时候我可以看。然后如果有问题的话，随时举手，然后就当做是在自己的会议室里面。好，说 steady type 就是 steady type 不用解释嘛。那为什么选择他们选 steady type 原因是因为他觉得比较好做 tooling support。 然后 modern language for industry 就是 modern language 意思就是说新的语言有功能都有。 然后 for industry 就是它可以很好的跟现有的 legacy code 一起 work， 因为大家知道那个现有的 code， 你要用的东西，你要跟现有 code 非常多，不可能就是全部用新的东西，除非你 startup， 你要 leverage 一些 open source 的东西，那 ecosystem 不成熟的话，大家也不敢用它，它可以百分之百跟目前的 Java ecosystem 不是百分之百，就是很好的整合，对的啦。然后它不是 Swift for Android， 很多人都说 Swift for Android， 然后 Swift 前两天才 open source 嘛，可是 Golang 从 day one 就 open source， 然后它从每个 milestone， 我是从 M12 开始 follow， 然后到 beta， 现在已经1.0 beta， 它都一直有采纳社群的建议。所以我今天大概整个会，今天大概会已经大概 overview 一下，然后一些基本的语法。 然后还有一些我觉得它不错的东西，然后怎么跟 Android， 因为我是一个 Android developer， 然后跟 Android 一起 work， 然后还有个人的一些偏成见，一个人的意见啦，就是怎么样去采纳这个 coding， 还有一些用到觉得不错的 resource， 我怎么开始学习的。disclaimer， 我不是一个 Java 专家，然后 Scala Google 又不会，所以Javier 我也不会，我想学。 那所以，我可能没有办法提供很 detail 的 technical implementation 的 details， but 我觉得我可以给大家有点建议。那我先开始先一些无聊的前言，等下都是程式码。然后它 build and used by by JetBrains， 所以 JetBrains 当初在2011年的时候，他们决定要开发一些要采用一个比较 modern 的 language， 它本来是100% Java 学的。那大家知道 IntelliJ 嘛 ，IntelliJ 它有 open source 的版本。 然后 Android Studio based on IntelliJ maybe 13， 所以他们一直有 Android Studio 一直有跟着IntelliJ 的 release。那 JetBrains 他们本身在 IntelliJ IDE 他们的商业用的版本用了很多 coding 写 plugin， 所以不用担心 coding 不会不见，除非 IntelliJ 不见。IntelliJ 不见的话 ，Java 就惨了吧？对，所以不用担心。那已经很久，2011年，所以 Swift 也是最近才一两年才 release 的嘛。 那是1.0 beta 2， 然后1.0的意思代表是它有 backward capability， 也就是说，如果今天 code 是这样子，以后 code 这一段也会 work。那1.0之前的话就不保证，但是因为 JetBrains 写 IDE 的，所以就算 code 改了，你只要 auto 再 enter 就改好了，所以其实也非常简单。那 tooling support， 因为我不知道其他语言 Ruby Scala 有没有专门的 IDE support， 但是因为 JetBrains 就是写 IDE 的。 那他们 Java compiler 大概1/3以上他们的 implement 了吧，所以他们 support 非常好，跟其他的比起来，<笑>好，然后学习曲线真的非常非常非常低，我跟大家讲一下，我是一个 work from home 的一个 full time dad， 所以我一个礼拜只工作20个小时，其他时间我都而且我是 work from home 嘛，然后 coding 接触大概2个多月，说是10周，所以大概是200个小时。 然后我的 code 一半是 code 一半是 Java， 因为我老板很有创意，所以他常常会是创业的东西要立刻做。然后所以用 Java 的时候已经很习惯语法 ，Java 比较快，所以50%大概是 coding， 所以你这时候工具在学了100个小时吧，然后100个小时的学习，我想应该还好，对，所以我觉得它很好学，很多人说这个东西太新了，新人不会，我说那 C 加加出来的时候，大家应该不应该学啊，因为大家都写 assembly。 都写 C， 对，我说这是那个 syntax sugar 不要用，那你就不用 Java 嘛，就是，<笑>对，所以我就不是很多东西不是 syntax sugar， 是它的特性，它 language feature 造成这个东西。那我们等一下可以看，然后这是还对不起那个就是文字叙述的还有一两页，等一下后面都是 code，
他可以写 enjoy， 就是像 Java for JVM， 然后他可以 compile to JavaScript。目前他们主要是 work on Java JVM， JavaScript in progress， 就是也可以用。然后因为我不是 web 的人，我都不敢，他不太敢说什么。不过的确网上有一两个 tutorial 是真的是写把它变成 JavaScript。然后 concept 是它语法很简洁，但是又不失可读性，不会说像 Perl 一样可以写的，就说30个字元，但是很难懂。它的可读性也蛮好的。Safe， 它 safe 是它比较安全，它有针对Java， 我不知道写 server 的，我之前写过一点 Polly 啦，但是写了一年多 ，Enjoy 写了三年四年，然后 Enjoy 我觉得它有一个最常遇到的问题是，第一个是 no Polly exception， 第二个是 class cast exception， 这两个 exception 在code 里面被 take care 非常好，然后 interoperable 就是我有用几个 open source project， 一个是Retrobeat， 然后 Dagger 2， 然后一些 ORM， 基本上用 code 没问题。然后我的 stack 是有Retro Lambda， Retro Lambda Retrobeat， 然后 X Java， X Android， 没问题 ，support design library。就是所有的 Google 的官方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还不错。然后所以 work with Java ecosystem， 所以觉得 Rebel 有用。那 RoboVM 正在 try， 然后 RoboVM 有 for Kotlin， 所以 Kotlin 基本上它是等一下可以看，因为它是 compile down to bytecode， 所以它实际上它你是可以看到它的 class file， 你可以看它的 JVM 的那个里面内容。等一下后面教大家怎么看。好，所以我先讲到这里，有没有问题？请说。在绿贝尔已经在用。啊，在用。没什么问题。有一些 bug， 然后你可以到 Slack channel 上，叫 callingland.com， 他们有一个Rebel 的 developer 专门帮你回答 calling 的问题，所以蛮酷的。对，你可以等下后那个 Slack channel 我也可以 open， 就是 callingland.slack.com， 然后里面有 Jay Gorton， 有 Google 的。Android Toolkit Tool Team 的，然后有 Colin， 然后挂号是 JB 的 ，J Brand 的人，对，还有很多很多，对，可以直接跟他们聊天。那 Groovy 的 Compiler 那个Cedric Hewitt， 我不知道怎么念，对啊，他现在写一个 Colin 的一个 Build System， 对啊，所以蛮酷。然后还有你吗？继续啊。No safety 就是两种东西，一个是这 nullable 就是 string， 只要他写 string 的话就是 non-nullable， 就是不允许 null， 所以你可以写给他，是三个 ABC 给他。他的宣告方式是 var 或是 val， 就是 variable，val 就是 value， 我自己说的啦 ，var 就是可以就不是 final，value 就是 final。然后string 没有加问号，所以它是一个 non-nullable 的 string， 你要三个 ABC 给他。之后你要assign null 给他 ，compiler 就报错。那这是 static type language 的好处，就是 compiler ID 可以帮你做很多聪明的事情。那就是你 ID 可以做很多聪明的事情，他看得懂这个当下的性别是什么，所以他就跟你说不行。那像这个 string 问号的话，就可以 assign 给他 null。所以好消息是，只要你的 code 里面有可能会 null 的话，塞给这个变数，你 compiler 会帮你在 runtime before the runtime 在 compile time 的时候就跟你说这个有可能是 null， 不能 assign 给这个值。所以我们 code 里面，defensive programming， 之前我在趋势的同事跟帮我做 code review 的时候说，Nevin 这个连 junior developer 都不行哦，说怎么了？他说，第一个，你的传进来参数没有 final， 我说，哦好，传进来参数 final， 不然别人改我传进来参数。然后你这个code bug， 你要把它 calibrate 起来，就是或是说这个这 class 不能 open， 这 class 你要写 final， 因为 utility class 没有不能被继承，所以你要写 final。然后这个要 final， 万一我扣一堆 final， 就这 final 太多了吧？那扣里面没有这么多 final 的字眼了、然后还有 no point exception check， 这个也要 check no point exception， 我的扣很多时间在写 no point exception。那 JBrand integer ID 有个 live template 大家知道吧 ？INN if no if not no， 可以让你快速的 generate 那个不用 key 那么多字，但是你还是会扣很多。那他当初比赛的时候，就是我们在写看 code 的时间比我们写 code 的时间还要多，因为我们大部分时间都是在看我们要改哪一块，看别人的 code 嘛，所以让你 code 看的少一点。所以说你看 code 的极限呢，应该就是你可以看的、你看的速度，如果一目十行，你的速度是一目一行的十倍，包含打字也是一样嘛。你写 code 的速度上限就是你打字的速度，你不可能写 code 写的比你打字快，
大概他意思是这样，所以但是他又很好懂，所以像这样的语法就是 bub 如果是问号 ，bub 问号就是 bub 如果是 null 的话，后面就都不做了，你不用写 if not null if bub is not null， 或是 bub 等于我们写 if bub 不等于 null， 那我们就 check bub department 是不是 null， 然后 bub department name 是不是 null， 我们要 check 三个 null， 这就不用 save call using 这个问号。然后还有一个东西叫做如果你是一个 no punctuation lover 的话，就是说我不要这个东西。这种状况特别发生在你把一个 code Java code 直接，它有一个 support 就是按右按 shift A 选 convert Java to Kotlin， 你就可以把 Kotlin 的 code 变成 Java code， 或是你从 Java 的 code copy paste 在那个 Kotlin 的页面的那 code 里面点 KT 的档案里面，他问你说哎这是 Java， 你要把它改成 Kotlin， yes 就帮你改好了。所以你其实你也可以在你履历表写我会 Kotlin， 其实你只是 copy paste 可以的。然后就是你这 copy paste 上会发生一个事情，就是那 code 变两个惊叹号，意思是说它的 compiler 它没有办法帮你判断它是 nullable 是 non-nullable， 就说 you're on your own， that's for no punctuation lovers， you can use that， 对，那是在它不在 compiler 上不帮你检查，但是在 runtime 发生 no punctuation 的话就会丢错，丢no punctuation。还有一个东西叫 Elvis operator， 就是大家都在猜 Elvis operator 什么意思，就是说假设它是 null 的话，它就 return null 嘛，对不对？而且应该是这样讲，我们刚才 save code 这里 b 问号点 length， 就是这个 length 如果是 null 的话，这个 b 如果是 null 的话，它理论上就会这个 expression 就 return null。我先不要看后面。可是如果不想 return null， 我想给它一个 default value 的话，怎么样？怎么办？就把它加一个这样子问号的负一，就是它是变成 default value。我是 default value， 这是我自己讲的，官网没有说是 default value， 他说这是 Elvis operator， 那我就觉得这是一个 default value 的概念。那 Elvis 不是还没讲为什么？我猜是那个问号很像 Elvis Presley 的那个发型，然后那两个点像他的眼镜吧，我不知道。Okay. 然后还有混，大家我们常常写这些条件判断，常常语法比较长，就混 x， 就是 x 是一个 any， 就是一个 any 是 calling 的 object， 就是 Scala。我昨天学了 Scala， 然后还有一点点 Groovy， 然后还有一点点 C Sharp。然后我的感觉就是哇，真的好像 Colin 啊，所以我想说，是他从那边 call 过来的吗？还是说因为 modern language， 所以就是要够 modern 到这些 feature？ Anyway， 就是会的话 ，x 的话，你的零一就是 x， 如果是零或一的时候，你就做这个事情。然后这个是没有，你后面不用写 break。如果是二就做这个事，然后如果是 true 就做这个事。如果它是一个 string 的话，你就做这个事。如果是 file 的话，你就做这个事。那为什么可以直接？它这个叫 smart cat， 等下后面再讲。不过就是混它语法就要 provide 一个 else 啊，这个 block， 你可以是直接用 block 把它接起来，或者是就是 one line 的一个 expression 可以。它其实还可以写更多，比如说混 x in 零点点一这个那个 range expression， 所以它也可以零点点一或是十当 to 一，就是 for 回圈十就这样下来，然后可以 step one step two 就是每两个跳一次，就是一三五七九，那它也是很不错的语法，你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今天就没有讲太多 detail。Smart cast、auto cast 就是如果 type check 的话，你就是不用再 cast 了。所以 x 假设如果 x 已经确定是一个 string， 你就把 x 拿来当用 string 用。如果 x 是一个 file， 你就把 x 当 file 来用。所以就是 auto cast， 那语法比较简洁，而且还有好处就是你比较不会出现 class cast exception。然后 save cast 什么东西呢？就是就是应该是后面重点是 s 问号，就说如果 cast 成功的话，它就会是 string， 那 cast 失败的话就是 null， 所以你接它的话一定要是 nullable， 你不可以用 non-nullable 接它，因为它的 cast 失败就会 assign null， 所以多棒，对吧？少好多 code、哦。Java Android 最常做这种事，因为我们从 SML， 可以问一下 Android developer 多少这边？好多耶！ Yeah， 你知道为什么 Java 现在这么强吗？因为 Android 有关系啊，因为太多人用 Android。然后有没有已经决定要用 Kotlin 或是已经在用的？有没有？已经决定或是已经在用？好，希望今天讲的多一点。然后刚刚讲 Save Case， 我觉得这非常棒。所以基本上我就是只要我 code 发生 no point exception 或是 cast exception， 我 Java code 我就二话不说先把它改变成 Kotlin， 然后。问题就不见了，但我就也是需要 trace code 一下，如果你真的没有时间 trace code 的话，你就把它改掉，这样。Equality 这个 modern language 的 equality 有，就是两个等于就是 value 的等于，三个等于是不是同一个 object， 然后所以这个 box another box 就是 false，
然后smaller type 它不会自己变成 bigger types， 所以你不会有那种竞争度流失的问题。但是你在写 code 的时候就要可能要小心了，就是 int 跟 long 这就不等于 won't compile， 就是它一 compile 就跟你说错，所以我觉得这个也很棒，不用等都是 build 了以后才知道结果，可能就已经一杯咖啡时间过去了。然后 exception 它可以 return value， 现在好像 language 随便看 Scala 可以，我感觉哇酷哦，这个超屌的，一定要用啊！说啊 Scala 有，是大家都有，对，嗯，我觉得也不错啊。就是如果这个它是 return 这个，或者是 return 这个，对啊，如果 catch 的话就 return 这个，然后final 的话不 return 做事，然后 code 里面没有 check exception， 哇哦，对，为什么呢？我是很 surprise， 为什么 check exception 的用意，就是说，像那个 IO 就是如果失败，就是说没有足够空间，或者没有这个路径，然后这些 check exception 它的好处就是在于，它当初 design 的 purpose 就是它是可以一个 recoverable 的。那既然它可以 recoverable， 想办法 recover。但是目前我们的 code 就是，假设你就是需要这个 property setting 打 JSON， 但是它就是不在，你能怎么办？你就说crash， 对啊，你也只能 crash。所以很多人在里面 cache 里面不做事，或是 cache 一堆东西。但除了这个原因，可能还有一些更专业的原因，为什么不需要 check exception？ 然后这边有两个 link， 那个 PDF 档里面有 Colin 的 PDF， 大概才100多页，所以你觉得看得完？对啊。然后我写 just enjoy 嘛，就是我不是一个 functional programming 的 person， 所以大概前四五十页就可以 cover 你的需求了，所以 coding 真的很好学。我当初想要学第二个 language 才去学 coding， 发现这不就是 Java 吗？没有学第二种 language 的感觉啦。但是我接触到 Lambda 的时候，发现哦，我错了，因为我就是太多东西。哦，再继续讲，不好意思。class final by default， 所以如果你要它可以被继承的话，你要写它 open， 这样比较干脆吧，大部分人都不会继承，所以是写 library 的人，你就要到处 open，也不会到处 open， 你的界面真的是非常少。With Android Mine， 那当初没有 multiple constructor， 因为它 constructor 可以提供 default value， 但是因为 Android 的 custom view 需要 multiple constructor， 因为你如果一个 constructor， 你可以construct in code， two and three constructor， 你可以construct in XML， 对，所以 Android 的 custom view 需要multiple constructor， 所以他们说好、啊，我们改，所以他们很喜欢，就是跟 Enjoy work 不错。还有 annotation processing， 之前 Colin 是没有 annotation processor， 因为他们这个 language 特性没有要设计这个。但是因为太多Enjoy 的 open source project， 都是比如说像 Dagger 啊，比如说 called Butterknife， 他们Butterknife 不算，就是 Dagger， 他们就要用那个annotation， 所以他现在也 support， 他们有一个叫 cap。main constructor must be called， 所以如果你的 constructor， 就是你有多重 constructor， 你的 main constructor 没有 call 的话，就会报错。基本上我觉得这个还蛮严谨的。你的 parent constructor， 如果你是 parent 的话，你 parent constructor 你要 call， 所以你不可能不 super。之前不是发生那个 KTX， 然后 application 那个 class 没有 super 嘛，只是刚好它 super 里面没有 implementation， 对啊 ，whatever， 总之 parent 你要 super。所以这是一个 custom view， custom view by view 两个 constructor， 一个 construct， 一个 parameter 跟三个 parameter， 两个 parameter 这样子，你要 call super， 语法大概是这样。所以我觉得这个 final by default， 所以他很把很多很好的 Android 的 best practice 已经内化成他的 language 本身了，就是你可以省去一些看 effective Java 的时间，还有 thinking Java refactoring 可以。可以少一点，你还是看啦，就是少一点这个用 Java implementation 的时间， Java 有点多，大部分都是 boilerplate code， 不是大部分，就是会有一些 boilerplate code。第二个叫 data class， 就是 class 如果有那个 prefix data 的话呢，一般我们都会有一些 class 接 module 啊，比如 DL 或者是 DTO 这种东西，它会有 get setter 嘛，大概很长，对不对？但是你的这个 JSON 大概20个栏位，大概就是20×3，因为宣告。get 是的，但你可以用 call 去产生啊。但是在 call 你的话，你就只要讲 one line， 然后它自己会帮你产生 get 跟 set 的。那你也可以定义它是 var 跟 var value 跟 var variable。像 Nevin， 比如说八十，其实85公斤啊。那它名字是不能改的，就是一旦 construct 以后，就是这个 compile error。因为我这边 name 这边我选到是 var， 那 weight 75公斤，
减肥了，可以不能改名字。然后 DataCast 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假设我今天新增了一个 Nevin， 也叫做另一个人叫 Nevin， 他是82公斤，你去比较他，他会跟你说对，因为这个当然是可以 override 他的 operator， 但他 DataCast 他的特殊是说，特性就是说他可以自动帮你做这种，他两个是同一笔 data， 太棒了吧？所以不用再判断他们名字是这样，但在做就可能要做一些资料比对的时候。然后另外就是另外一个 person 就是名字不一样就错。还有一个功能是 copy， user 点 copy， 它是自动 copy 一个变数。所以 data class 给你要加 prefix data 就给你一些好处。first class citizen function 也是 first class citizen， 在以前 function 你要 wrap 的 class 里面，那现在新的是不用，超棒的吧？我觉得很棒哎、欸。好，实际上它是什么东西呢？实际上这个假设这个 file 叫做 example.colon 好了，它实际上是放在一个 bool.bar 点 example.kt 的这个 class 里面。好，对，所以它是一个不错的概念。你可以在一个它一个很不错，就是它在一个 file 里面可以放两个 class public， 这个 Java 不可能嘛，对不对？所以有个 interface， 你就一定要一个 file 开给它。然后一个三个 line 的 class， 你要开个 file， 所以你导入的 file， 在 call 里面你喜欢的话，你把它写通的 file 里面。也不会不好，也不会不好找，因为你要找 class， 你不会从 file folder 里面找，你会从你会 control B step in 进去嘛，所以我觉得这是不错的。然后 function， 哦，这个地方我会花比较多时间。第一个是function call， 就是这个 function main， 先看一下嘛，就是我们的 main Java 的 main function， 我 build 一个 a， 然后为什么有 a？ 好，不管 anyway， 这其实是要讲什么，只要讲 default value 啦，这把第一行跟只要看那个 function parameter 就好，就是说我现在宣告一个 function 叫做 calculate， 这是它的宣告方式，就是 func 是它的关键字。然后变数名字那个 function 名字叫 calculate， 两个变数，一个是 x， 一个是 y。x 是一个 integer， 然后它的 default value 是一，然后 y 是一个 integer， default value 是二。然后 print 的话就是 x 加 y， 然后一个前号在这个冒号里面。那前号你可以直接前号不用这个 curly brace， 在前号 x， 就是他们叫 string template 啦，有点像是 C 加加里面那个 format 一样，但是或是 PHP 也有这个功能。开心吧，就是你在 log 的时候，你不用一直什么加什么什么加什么了，耶、yeah! ！所以现在写 Java 有点没耐心。对，是 string template， 不过这样讲就是个 function。如果但是也是跟那个C 加 default value 一样，就是假设你都不写的话，从左边开始塞。然后还有一个叫 name parameter， 就是你可以定义 x 等于三，你可以定义那个 assign 的时候，你可以说 y 等于四 ，x y 等于五 ，x 等于四，你可以把它倒过来写。就你可以比较好的 syntax 知道说你传的参数是什么，特别是如果是你参数非常长有五六个的时候，这是一个好方法可以避免是参数传错的时候的一个方法。比如第一个 int 跟第二个 int 其实是不同的意思，就可以避免。但是但这种方法我们用 builder 的 set pattern 来处理啦，对啊。但是假设你没有 builder 的话，这样子可以。然后接下来讲 function 它是假如刚刚讲说 function， 然后变数名称function 名称，然后参数嘛，那你 return value 写后面，然后一样就其实跟 Java 一样，你可以把它变成一个function expression， 可以变成只有一个 one line， 就是假设它是一个 one line 的话，它是 return x 加 y， 也就是说假设你没有要改变里面的东西，你没有要改变这个 curly brace， 你没有要改变这个传进来 object 的。不要做 manipulation 的话，这是也是 functional programming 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习惯。然后甚至你可以这个冒号 int 不用写，直接写等于 x 加 y。变数也是一样，你可以宣告的时候，你可以说它是一个，比如说一个 var var a， 然后它是 integer 等于五。这时候你那个 integer 那个也可以不用写，因为它会不是它可以是任何的，是你的 compiler 够聪明。他可以看，就是说，哦，这就是一个 integer， 你不用再写一次了。所以我觉得他帮你省很多功。那讲 lambda 就说是 function literal， 这是我觉得这个地方这个 coding 最精彩的部分，但是也并不是我最擅长的部分，所以我尽量想办法解释。function 就是 function literal，
所以你可以把一个 function 呢当成是一个，东西传来传。我的想法就是，你变数可以传来传去嘛 ，function 可以吗？不行。但如果这边有人写 JavaScript 的话，说这不是废话吗？一定可以传的、啊。不好意思，我是写 Java 1.4，第一本书是 1.2 Java 2，对吧？1.2、1.4，然后写 J2E Polet 这种东西。人出来的，所以对我来讲，这实在是太新奇的东西了。所以如果我显得太兴奋，你们觉得这很幼稚，不好意思，请原谅我。我觉得哇，怎么那么酷？我方选可以传上去啊？不好意思，那 C 加加也有。对，其实，好，方选就是它可以传上去。然后它的规定就是说，start around by curly brace， 大括号，然后中间有一个箭头。左边的呢就是宣告，右边就是它的整体，它的定义。OK， 这是 lambda， 这边有一个。这边是在说什么意思？其实说是一个有点像是 anonymous function， 它传一个 function 呢，它是说一个 function 传进两个变数，一个是 x， 一个是 y， 这 x 跟 y 是 integer， 然后我要 return 的 value 是 x 加 y， 我可以说这个，我可以叫这个 function 叫 sum， 这我不用 function 写就好啦。可是好处就是你可以把这个 sum 这个当成一个变数，这个 function 当成一个变数传来传去，然后可以做很多很好玩的事情，那个像 map reduce， 对不对？我是没有用过 Kotlin 写过Big Data 那些东西了，但是我会想就是 Hadoop 那些，但是我觉得可以试试看。有人试过的话，请一定要告诉我。那这个语法呢，可以把它变成什么？可以变成这样，就是他把 XY， 他把他的 XY 是把他的变数往后移，然后把形态往前移。这样我们可以这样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是不好意思，这应该是那个冒号，就说 sum。它是一个 function， 直接改好了。他说 sum 它是一个 function， 然后他拿两个 integer 就传进来，然后他 return 一个 int， 然后他的做法就是两个传进来之后把它加起来。好，这样的写法有什么不一样？我觉得前面这种，当你在宣告一个 function literal 的时候，就代表这是它，我就是要吃这样的 body， 所以我可以直接在 implementation 就这样做。等下后面会有 sample 啦。好，function expression， 刚是 function literal， 现在是 function expression。一般的 function 长这样子，就是function 然后变数嘛，在中间这里。function expression 是我把那个名字 function 的名字把它变成拿出来，就是 function expression 了，简单吧？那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其实他们两个都是可以拿来当参数传来传去。你看这里是有个 sum。这个 function， 但是差别在 return 这个地方。那因为我如果已经有人在用，我就会讲；那些没有人在用，就不会讲。但是 lambda 的 return 是稍微需要学习的，因为 lambda 它本身只能 return 它自己。你当你写 return 的时候，它到底是 return 到哪里去？这个稍微要看一下。那我简单讲说 ，function expression 是在解决这个问题，跟刚刚那个方式，它差别在这里。其实他们两个都可以拿来当变数传。这边有个 higher order function， higher order function 一定就是说有个 function， 它可以吃 function 当参数，或是它 return 一个 function， 这个叫做 higher order function。OK， 好，下面是它实际的用法是长这样子。那我们来看它的定义 ，calculate 是一个 function， 它 calculate 它这个 function 呢，它吃 x 跟 y， 然后呢还有一个 formula。是你把 x 跟 y 给我，然后把你的 formula 给我，我就把这x 跟 y 照这个 formula 组合一下，然后丢给你。所以这是它这个 higher order function， 它 take formula 这个 function 当做 as parameter。那这 function 长什么样子呢？就跟刚前面那一章讲的 function literal 那边有写，就是它是一个 function accept two int and return one int。然后这个 function higher order function 做一件事情，就是我把这个 formula cook x y 之后的结果 return 出来， OK， 很简单。那我现在我们来做一件事情，在我们用的时候 ，calculate 一跟五，把 sum 丢进去，会发生什么事情？就一会加五嘛，对。所以可以做这样的事情了，我觉得超酷的、啊。那在 enjoy 里面，这个到底是干嘛？就是 enjoy 里面很多 action listener 其实做一样的事情，比如 click 这个 button 做这个事 ，click button 做那个事。那你要怎么做？你都要写两个。你都要写两个 action listener 嘛，对 ，unclick listener 一样的，内容也是一样的。如果你可以把这个 action listener 变成一个变数呢，就传出来就是 function， 就是 lambda， 我觉得很好用的地方。
对我 enjoy 写 enjoy 的时候，还有 I Java 的时候，对啊，用 reactive 的东西。然后这个上我也可以直接这样写，就是我可以刚刚讲那个function 里头 body 有没有？把那个 body 放在这个地方，不是 body 啊，那个 thing， 不好意思讲错了，应该是说那个身体实作的部分吧，实作放在这个地方。或是它里面有个语法，就是说假设这个有大的大括号是这个小括号里面的话，你可以把小括号拿出来，大括号拿出来。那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一段语法 ，calculate 15，然后 xy return xy， 是感觉更像我们一般认识的那种 function。所以它这个语法我觉得还不错，就是看起来会更简洁。或是你就是像刚刚讲的，你就是啰嗦一点，这样整个这样传进来也是可以的。好，到这里有问题吗？我的问题非常大，只是我卡这里有卡很久。对，可能各位方兄弗根比较熟。那不好意思，方兄弗根带人讲到这里，不过这好像只有七首诗而已。黑虎那个黑虎偷腥嘛，是第一首。但是后面会有一些有一个那个投影片是讲那个做 algorithm 的用 functional programming， 我觉得非常强大，大家可以去看。那我就有一些基本概念以后大家看，就是这个很多很简单。那好消息是 lambda 都不用懂，你也是用 Kotlin， 而且非常开心。就是刚刚讲一些 no boring session free、cascade session free 这种东西都有。嗯、然后跟 extension function。在 C# 有人很熟，就是假设我要 extend integer 的 class 的话，我要先 create class， 然后 override 它一些 method， 或是新增一些新的 method， 在 call 里面只要int 打 sum， 然后后面是你的 implementation 就搞定了，你不用多个 class。然后你在哪里可以用呢？在整个 module 你都可以用。所以这个最常发生就是 utility class， 大家都会有一些 class 就是。utility class 放一堆 helper， 和一堆这种做 app 做程式都要共用的，比如说找看这个路径，这个 app 这个路径存不存在啊，或是要 format 一个 time 这样子，然后就要有一个 file 专门放很长。那这样写的话，你可以到处写。等下后面还有个 sample。好，用法是什么样？我可以拿一是一个 int 嘛，就1.sum2。这很好的地方是你在做那个 query function 的时候，你可以把很多两个参数的东西把前面给拿出来，然后就一串串串串过去。嘿，不好意思，我想请问，像你刚刚提到那 extension function， 它是看听起来就像是对某一个东西就是拓展它的功能嘛？那它拓展的对象会是哪一些？比如说 看起来第一个像最后想看像 primitive 也可以拓展。不好意思，我没有讲对，其实，在 code 里面没有 primitive。所有的东西都是 object， 那所以它帮你 auto boxing， 但是它 auto boxing 好处是说它也不会去帮你自己做内隐的转换，对，所以其实可以 be anything， 因为等一下你可以看，有个 text view example， 所以我今天做个 example， 我主管说这样很不好啦，他说这样太，但是这是给大家看，就是我个 integer， 我这个 function 是一个 integer， 就是。只要一个 integer， 任何一个 integer 都会 call 我，叫做 before keycap， 然后 return boolean， return this 就是这个传进来的 int， 就 call 我的 integer， 然后它是不是小于 build version call keycap？ 对啊，小于没有错 ，before 对，所以我可以做什么事情呢？我以后就是 build version 点 sdk int， 就是我目前的 sdk function 是不是 before keycap？ 所以你可以做出来很多事情，就像是 Google 那原生 support 的东西一样，但是其实不是。对啊，另外一个好处就是 big decimal， 耶、yeah ！有没有觉得写 big decimal 很痛苦的？没有？因为你的 financial， 你的在做不是做科学运算，你在做钱的事情的时候，你一定要 big decimal。那你就要 big decimal 点什么？开始在这边，你只要写一个，一定要写一个。如果你的 app 有要结账金额的话，你就一定要写一段一句话就拯救你了。就是extension function string 点 bd， 然后这个 bd 就是 whatever you name it， bd b decimal， financial number 都可以，然后就 return 一个 big decimal 的 object， 然后 this 就是这个 string， 在 code 里面没有 new 这个 keyword， 对啊，反正你就是把 constructor 当一个 event function method 来用嘛，对啊，我觉得这个是很棒，所以你可以0.05点 bd 加上0.01点 bd。就是0.06了，对吧？
那如果你不这样做，但你可以就是写 big decimal 就写吧，就是 big decimal 等于 a 等于或者 new big decimal， 然后把四串乘进去，或是 print line， 就是但就是如果你没有 bd 的话，就会产生这种状况，0.05加0.01是变成这样。好，那 extension function 还有一种还有好处，就是 text view。text view 我们常常会做一个，比如说要 validate text view 的内容。所以我现在做一个叫 validate with 什么东西呢 ？with 某一个 function。这个 function 我叫随便叫名字叫 check。这个 function 呢，它会传一个 string 进来，然后 return 一个 boolean。OK， 那 add text 或 get context， 这又是另外一个 calling 的地方，因为 get context。在 calling 里面，他会建议你直接点 text， 把它当成一个 property 来用。set text 或也，它就也是直接写 text， 所以你感觉它好像是一个 global member， 其实不是。你 command b 进去的话，它就是 get 或 set， 那它会自动帮你判断是 get 或 set。然后anyway， 总之就是extension function value 的 with， 所以我只要我把我的 value， 假设我今天要就是我要查是一个东西这个东西的 length 字串是不是大于二，我就定一个lambda 叫做传进一个 string， 然后 return 一个 boolean， 它是 return it 点 length 大于二。it 就是假设它今天只有一个参数的话，一个 passing 的话，就叫 it。这是它的简单写法。所以你可以做什么事情呢？就是 if check true return true 的话，就做这个事 ；if check false 的话，就做这个事。那好处是什么呢？就是它可以 check email。你可以写一些 check email 的变数，或者 check email 的 function， 或是叫一些 check 长度的 function， check 是 value 的 function， 然后就可以开始 happy 的传来传去了。你不用到处就是 login page 要传，也要写，然后什么 page 要写，或者是甚至比较悲惨的做法，就是以前的做法 util class 里面做一堆 check 的变数的 function， util 点 check， 你就会发现你会有 util helper string helper login helper。什么很长啊？这是有一个 Java 笑话，爸爸大家有听过？就是你一开始去写的时候呢，你主管跟你说，你东西要放在 object 里面哦，然后名词就是 object， 动作是 method， 对吧？然后接下来你会说，哦，你这个 object 太大了，你要 decouple， 你要把它分开来，有关的东西放一个 object， 所以有 customer object 跟 order object。接下来一个人就说，哎，你为什么会有这个？你会有什么会有这个 utility class 呢？因为因为我不知道这是属于 object 还是属于 customer， 所以就会 utility class。然后甚至为了就是这种东西越来越多，你就有 dependency injection， 你就开始要 dependency injection framework。这是一个 Java 工程师的进化史吧？你一定要经历过这个东西，然后你就开始要考虑每个 object 之间的关联。这是我觉得 functional programming 进来好的地方，就是以前是猪的肝脏跟人的肝脏是两个 method。分属不同 object， 对吧？那 strategy 这个 pattern 的好处就是说，我可以说肝就是解毒，猪这样子显得有点怪。OK， 但我现在可以做一次，我可以把人的基因放在猪的身上，让猪长出人的肝脏，然后把人塞进去。我觉得这很像是 functional programming， 就是说它各个功能把它串在一起，我不用真的是 object 包，定义这个 method 一定属于这个 object， 那我可以做会置换。所以我在做 strategy 的 pattern 的时候，我不是去传这个object， 然后定义的 interface， 我是直接传 function 进去。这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错的东西。哦，所以 design pattern 在我不讲了，因为这个 design pattern 它很在文件里面就有。它你知道写 object 它是 singleton， 就跟我昨天听 Scars 一样。然后 delegation 它有 default delegation 的写法，所以就是。两三行、三四行吧，就可以写 delegation， 用到它的时候才去 initialize 它。decorator 就是 extension function 其实是一种 decorator， 所以它也是你如果已经懂 design pattern 的话，用它你会觉得非常开心。然后接下来我讲一些好小帮手，就是 bytecode viewer， 你知道 command shift 加 a 在 calling file 里面，你就可以 show bytecode， 你移到哪里去，你就看到 bytecode， 包括你 bytecode 哪里。有人看到 bytecode 兴奋，我有人引导我，只是告诉我是什么东西的话，我会兴奋。如果直接给我的话，我会说是什么东西，我很想学。但是如果你想知道这个东西跟 Java 很不一样的话，你可以去看他们的 bytecode。然后 encode 是一个，等一下会介绍，就是 enjoy attention， 这两个是 for enjoy 的。
ankle 为什么要 ankle 呢？因为它是 type safe builder， 它是 XML 的话帮你 check type，HTML 帮你 check type， 你少一个 DR， 你少一个XML 结束都不会有人给你报错，所以你 run 出来的时候，它才会跟你说哦，不好意思，这个不吃。然后你用 builder 的话，就可以它会帮你 check type， 然后 no safety， 它有一些 help， 有些小帮手啦。那因为你不用 pass XML， 其实就是说你把以前写 code 的东西，你现在把那些 code 包成 lambda。然后一个串起来，等下会有 sample。以前你要写一个 linear layout 的话，你就是 layout 宣告一个 layout， 然后 layout 有 orientation， 就是如果你是用 coding， 然后用 code 写 写 UI， 对吧？大概这样，在 ankle 里面这样就可以了。vertical layout 就是一个 linear layout， orientation 是vertical， 然后你就放个 name， 放个 button， 它就把 name 放在上面。然后如果你这个 name 之后 ad text 还要拿来做事的话，你就把它给它上一个变数。Ankle 它有就是开始 preview plugin， 目前是 plugin 好像不太 work， 不过它 support design library。然后如果你习惯加把 view 用 view 来那个写 code 的话，用 program 用程式来写 code 来写 view 的话，这个很适合你。可是如果你习惯 XML 的话，有些 view 属性不是用 XML 可以控制的，有些 view 属性一定要 XML 能控制，像 design library， 所以那时候就不太建议用 Ankle。它有些其他不错的地方，就是像 toast 啊、info 啊、async task， 然后 UI 所以写在这里。这是 Ankle。Enjoy Tension 它有点像是取代 Bar Knife， 然后就是 import 这个，它会帮你 pass 你 XML， 然后你就可以直接拿你这个 layout file 里面的 text 点 whatever you want 去做它，你就不需要 Bar Knife。但是这个有缺点，就是你会出现很多底线的东西，比如说 TV 底线 name， 这个 Java naming convention 不会允许你嘛，这时候你就可以用Bar Knife 的 Kotlin 版的 Kotlin Knife 也是最光写的。Take away, less code, less bug, easy to read and code, use lambda extension， 这是我最喜欢的。那这有些 how to， 说 small， convert 的方式，从小的开始，像 Pojo data class 可以开始 convert， 然后你用 NPE class exception 的时候，把这个 class 改了，上面下面 call 它的被它 call 的也把它改成 call 点，然后 call 进来之后，把所有的 double exclamation mark 把它改成 non， 就是把它改成就是 class， call 点会控制的，knowable 然后 knowable。然后这边有个 link， 要 check the difference between Java and Kotlin， 这边有 details。然后这边有个啊，我不知道 Kotlin 的 steady method 怎么写啊，我不知道 total multiple non nullable 怎么写啊，我不知道 immutable non nullable 怎么写啊，不知道这边就有一些反应可以看。那有些 difference 就是 Kotlin 没有 invariant， 它只有 invariant array， 它没有 covariant array， 所以那种 covariant array 常发生的那个 string， object array 那种状况不会发生。没有 row types， 实际上是它会帮你 check 了啊，它没有 private fields。OK， 这样一共大家可以看 ，small type 不会去自动转型。然后这边有两个，就是 Java call calling， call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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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all Java， 完全没有感觉。写 calling 的时候就像写 Java 一样，你 IED 又看得懂，非常开心。如果用 Bulk 的话不 support， 用 COBOL， 然后 standard library 才五个 function 而已，可以用非常 let apply with run， 这个可以做很多很 magic 的事情，所以一定要去看一下。然后这个 link 有一个。刚讲的 Greek Compiler 的作者，他有介绍，然后他不是一个新的 language， 他就像 Java 一样非常好写。然后你想要学的话，你 function modeling 这边 link 刚刚说的，目前的 JoyCon Talk 有一些已经不是很说后面做不到的事，现在都做得到了，所以好处都留着，坏处有的已经不见了。有些 memory 这 lambda 这些小 tips 大家可以看，就是如果你真的要开始写的话。怎么做呢？你打开你的 IDE， 然后Android Studio 或是 IntelliJ， 然后 Command Shift A， 然后选 Convert Java to Kotlin， 它就帮你 build。然后接下来 Command Shift A 写 Config Kotlin in Project， done。Resource Official Material 是我在学的时候先去看，但是太多它可能太细，有一个叫 try.kotlin.com， 这是第二个 link。Oh boys。第二个 link， 然后 Slack channel， 它有几个 Android Ankle General， 就是各种 channel 可以看，它是个 public， 你可以跟绝光人聊天，他不见得回你。Commons 就是它一个练习，它有52个练习题，有 web 版的或是 GitHub 版的，它都有解答，它把刚刚把所有的 material 上面的 detail 给你讲，它有个 print out 的 PDF 档 ，PDF 版里面讲的大概这50个都 cover 到。Joe Watson 他自己内部 Square 有一个 using called Project Calling for Android 的一个，他自己 Square 内部有去年1月的比较，然后他的 DEX， 他的 Java file size 这些东西的 runtime， 你要看很细的话，他有，
还有它一个 Advanced Development with Colin， 这它把一些刚刚我讲的 Extension Function Expression 的部分，还有再多提一点。Twitter 你可以 follow 这几个人 ，Colin 这个圈这个 hashtag， 然后还有这个人，还有这个 Rebel JB Rebel， 然后 Link Trending、GitHub Trending。Antonio Leva 这个人，他有一个非常完整的 coding 介绍。然后 for Android 这边有一个Schedules 的这个怎么说？这个他内部 JetBrains 内部有一个人有一个一个 video， 这个 video 是把 Android 的好处都讲完了。对，所以你想要看 Android 的话，可以看那里。然后有没有问题？看一下 Twitter， 有问题吗？没有人退我，很好。有没有想要什么想要问的吗？请说。不好意思，那你刚刚提到说你在 Android 专案里面开始用 Kotlin 嘛？对。那我想，我不知道，就是我可以在我现在的 Android 专案中一步一步一个个档案一个档案慢慢把它换成 Kotlin 嘛？对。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你用到现在，你觉得这个语言有什么你觉得比较？不好不方便的特性，最大部分就是我觉得 compile 变慢一点，但是新版的我觉得好像没有这种感觉，旧版的真的感觉会慢慢30%，新版的 Kotlin 没有这种感觉。然后有一个雷是 Kotlin 1038版，现在这个版应该是2423版没有问题，之前的1038版有问题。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说你要履历之前一定要测试，不可能履历之前不测试，基本上你只要履历前测试都可以避免这个问题。现在用起来没有什么感觉。然后我刚刚讲的是 No Point Session 跟 Cascade Session 遇到的时候，你把它改成 Kotlin， 这个就稳很多了。那如果说像你在用那个 Debugger 的时候，那你可以 Step by Step 去 Debug 嘛？那遇到 Kotlin 的 Code 的时候也是可以这样子。我没有 Step by Step Debug 过 Kotlin， 对，但是我相信可以。然后。因为他们写错嘛，我可能不会。我看今天知道他们好像是一个 Kotlin file 或一个 class， 所以都每个都 online 在 JB 里面。对，那 cover Kotlin file Java file 的 Kotlin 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configure Kotlin in project， 然后你也可以就是假设是 Kotlin file 的话，你看这边下面点 K 就是 Kotlin file， 你可以就是 view。show colon bytecode， 因为现在、有了，对吧、你看 bytecode， 看到 bytecode 我会有点兴奋，因为我觉得我开始要变成 hardcode developer， 耶！好，还有吗？不好意思。哎，这个 colon 长跟 swift 其实完全一模一样。是的，是的，很多人跟我说这个问题。那为什么不直接用 swift 就好了？那可以还顺便可以写 iOS。colon。Swift 的 Swift for Server， 我相信应该不是很 OK， 不是不 OK， 我不知道 Swift， 所以我不能告诉回答你，应该是这样讲。但是我自己个人感觉就是 Swift， 我不知道可以写 Server， 好像我听说好像应该可以，我之前有看过一个 release， 不 Kotlin 是本来一定可以写 Server 的、然后你要如果要写 Java Kotlin on iOS 的话 ，RoboVM 昨天那个讲者有讲，我还没有试过。